年8月二度出嫁后，心宽体盘的乐基儿尽情享受新婚生活，完全不在意直线上升的体重。早前出席活动时，一胖出圆脸几乎快认不出。当年还是天王嫂的乐基儿也曾走骨感美女路线，那时她与另外一位天王女友熊黛林绝对是香港最抢手的模特，一场秀的价格保持在10万到30万，稍微有些风吹草动即登上第二天的娱乐头条。如今乐基儿和熊黛林都为人妻，并一同往丰满的路线发展。熊黛林还好，产后保养得宜，未见发福，乐基儿则火力全开，肚子也长出了小肚腩。日前港媒曝光乐基儿独自逛街的镜头，穿着白色上衣的乐基儿小腹突突，肚腩肉相当抢眼，若继续任其发展下去，乐基儿的模特生涯可就悬了。不过幸运的乐基儿二婚也找了个宠她的好老公，其丈夫不仅斯文有型，并且做有机食品生意，资产颇丰，身家不俗，有这样的条件，乐基儿完全可以过上养尊处优的阔踏生活。但她偏偏如同普通家庭主妇一样，亲自出门买菜做饭，并精挑细选购置生活用品。视频中乐基儿第一天去超市买了红酒、速冻肉、蔬菜、柠檬等蔬果，另一天乐基儿又去家具店买下两个枕头及生活用品，付账后拿着两大袋战利品匆匆上车。事实上乐基儿真人要比拍照好看，这类人的特点就是动态图要比静态写真生硬。从动态图看，乐基儿又没有月初出席活动时显胖，并且一如有气质，不愧是超模脸。早前乐基儿就自曝体重急速增加的原因是婚后无节制的吃东西，她自己就会做饭，手艺也得到先生的赞许，两人都是瑜伽爱好者，有许多共同之处。丈夫也不在乎乐基儿变胖，甚至在帮乐基儿拍照时无视凸起的肚腩肉，并直接上传到网上，因此还闹出一场小误会。但乐基儿也没有删除这张照片，上个月是两人结婚一周年纪念日，乐基儿到美国探亲并完足一个月，经过短暂的休息后于日前正式回港工作。乐基儿一直想尽早生儿育女做妈妈，如今她也开始付之行动，提前适应相夫教子的主妇生活，也希望乐基儿能够40岁之前完成这个愿望。